这一台大哥他们有请人家来做剪音式清洗，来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声音。你们看，它这个声音像什么？823炮战的声音。等下我们拆开之后，看看里面的马达状况。你看它这个风轮，超脏，完美的半套线哦。来，我们现在看，我刚刚帮它轴套上油，然后它的马达北零换过以后，那现在保养以后，来，没声音了。